绿色、蓝色、蓝色、绿色，傻傻分不清楚。我既是蓝色，又是绿色，先是绿色，后是蓝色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没错，我是大金，就是你们闽南语说的大青，蓝色的意思，也是古人常说的青出于蓝胜于蓝的青，指的也是我本人啦。你们的先民发现我的叶子可以提炼出蓝色的染剂，从此我成为你们染布制衣的重要原料。不止这样，我幼嫩的叶子还是枯叶蝶宝宝的最爱呢。还有，你们听过一种中药药材南板蓝根吗？拍谁，那也是我啦。有什么功用呢？先不告诉你，快来山上找我玩就知道喽。绿色的，都是绿色的，要怎么找啊？你那边呢？就没有啊，都是绿色的。每株植物都是绿色的啊，怎么找？怎么都是绿色的啊？奇怪，都是绿色的，要怎么找啊？对啊，到底哪里才可以找到可以染出蓝色的植物？还是说，因为它的汁液是蓝色的，所以就要把它捏爆？有可能哦。古人他们不都是神农尝百草，我们是小记得找百草。还是说把所有的草都混在一起，就可以变出蓝色？还是说什么颜色配什么颜色也能变成蓝色啊？你是说像调色盘那样子吗？好像行得通哦。我觉得我们可以自己当那个调色师。对啊，而且我刚在那边有看到很多植物，而且是有颜色，很多不同的颜色，我们一起去看看。好，走。云婷，这边有桃红色的花，还有紫色的，我们多采一些。小花，你看这个呢？好多颜色哦。对啊，这个。哇，好多哦！你怎么采了那么多啊？你也采的超多的啊，这样应该够了吧？接下来呢？我怎么知道？那好吧，你帮我拿下，拿好哦，不要掉了。想要解开大自然的神奇密码，我们还是求救老师。严老师，嗨，我在这边。老师你怎么在这里？绑鞋带。老师，我们刚刚已经采了很多叶子啊，还有花，都是不同颜色的。对，我们想要把它调成蓝色。调成蓝色，那我们要不要试看看怎么去调成蓝色？好啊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可以把这个叶子放在这个地方，然后我们铺上纸，因为它会翘起来。然后拿着我们在校园捡到的软石，用你的锤，这个方式叫做锤染。看看，啊，老师敲的差不多了，我们试看看有没有。哦，有啊。它就可以染到布上面。对，好漂亮哦。那你们透过这样的方式去找看看你们要的色彩会不会在这边。好。这里有很多。老师，那像这种枯掉的叶子，是不是就没有那种色素可以敲出？是有色素，但是因为我们现在用锤染，它没有汁，它干掉你就锤不出来了。放在这里。对。好。你要开始了吗？可以拿起来看一下。好，可以。我觉得是这个颜色，紫色的。妈呀，很漂亮的。那再试试看，这个。阳明山里回荡着我们的欢笑声，但是到底蓝色在哪里啊？好，请问一下呢，你们要找的颜色有出来吗？没有。为什么？蓝色是属于色料三原色之一，所以它没办法混出来。混不可能不出来。，对，它混不出来。白忙一场了啦。那是我们找错了吗？对啊，我们刚找的好像都不是大自然的染料。那这样不就白费功夫了吗？其实也没有，大自然的植物里面其实充满了各式各样的色素，那只是有些植物的色素浓度比较高，有些比较淡。那你们猜猜看，这两种是什么东西？这个我知
知道，这是洋葱皮，对，对了，那这个呢？这个我不知道，可是颜色很像咖喱。它叫做姜黄。姜黄。对，然后我手上这里有2块布，这个就是姜黄染的，这个就是洋葱皮去染出来的。那我们来猜猜看，洋葱皮把它拆出来，看看洋葱皮染出来的效果会怎么样的。过去古人使用天然染料，包括矿物、动物与植物染料3类，其中又以植物染料的使用最普遍。植物因地理环境、生长条件、季节的变化、纬度与海拔的差异，都会产生不同的色彩变化。尤其在不同的季节里，植物染的选材也是一门学问哦。像是夏秋2季是植物生命能量最强的时候，色素含量最多，染材颜色饱满。适合的植物有大金、槟榔果、兰草。春冬2季大多数的嫩叶色素不足，因此4季常绿的树种就在此登场啦，例如七里香、相思树、大花咸丰草等。所以染材的选用也得兼顾天时地利的哦。老师，那你身上穿的是怎么染出来的？我这件其实也是植物染，它是用大自然的一种植物，叫做大金染出来。大金？对。可是校园里这么多植物。对啊，它到底长什么样子？老师，你给点提示嘛。老师给你们一个线索，现在它正开着小花，而且那个花是紫色的。那叶片呢？差不多这么大的叶片。这么大哦。老师，那它的叶子是深绿色还是浅绿色？它有深有浅，看它长在的位置是在哪边。那我们去找找看。好，走。哎，紫色的花哎，哪里啊？啊！不行，你把它撕开来看好了，反正要把它捏碎。我觉得很少啊，没有颜色啊。你觉得它是在地板还是在？可是刚刚看那边在上面，它应该不是，它不是花。可是老师不是说叶子这么大吗？对哈，那这个有那么大吗？好像也没有，应该这个就不是了。哎，这好像是紫色。我们先一个一个对线索嘛。开子花有，椭圆形的叶子有，叶子颜色有深有浅。哎，那比我浅的啊。Hello， 你们找到了吗？老师，我们有找到了3种叶片的花，其中一个太高了，我们拿不到。对，然后呢，有另外2个是，一个是这个，它这个感觉它的尺寸也差不多，然后又是椭圆形，而且它开的是紫色的花。对。来，其实你们找到了哈，这一片就是大金。找到了。我找一个最阴暗，就是没有晒到阳光的叶子，跟一个常照到阳光的叶子，我们来比较看看。不一样，这个比较浅，这个比较深。所以刚刚老师有给你们提示，它长的位置不同，它的色彩就不一样。所以大金很特别，它是属于一种耐阴的植物，而且它喜欢比较潮湿、比较冷的地方，所以在树底下的蓝靛树就会比较高。照到阳光的就比较低，它是利用冬天的时候去开花、去繁衍，然后大概3、4月的时候，它会结成种子。大金的植物，它的种植方式有2种，一种是扦插，一种是靠种子繁衍。大金的种子很特别哦，它一跳可以跳大概3公尺远，它就越跳越远，越跳越远，这是它的繁衍的过程。那植物里面是有什么秘密会让它可以染色啊？其实大金它本身它有内含一种叫蓝靛素，然后等一下你们搓搓看，搓久一点，搓到你的手上面会有绿绿的汁液在你的手上。它现在手上是绿色，对不对？等一下会因为氧化的作用，它慢慢会把颜色越来越深，越来越深。这个就是因为它里面内含蓝靛素，那蓝靛素需要靠空气的氧去氧化，它的色彩就会变成蓝色。所以有一句话叫做青出于蓝胜于蓝。当我们把它做成染布的时候，它就变成蓝色。这是大自然的奥秘。它有一个部位是可以很棒的当我们的药用植物。来，你们猜猜看是哪个部位？根。对，它的根呢，我们又称为蓝板蓝根。松兰的根是北板蓝根。大金的叶子的根是蓝板蓝根，它除了根可以做药用植物之外，其实它的叶子也是可以消炎。
那老师，我们现在可以去染染看吗？当然没问题啊，我们到我们的染工坊去。大金又称山兰，分布在台湾北部常年气候湿冷的地方，冬季开花，种子最远可跳30尺远。它的叶子会随着阳光变色，若生长在阳光充足且高温的地方，叶子会由绿转黄；若遇到湿气且水分充足的环境，叶子会由黄转为深绿色。此时的大金叶就适合采收来提炼蓝色的染料。1880年代，大金染料是台湾外销产业中第1名。当时的三峡和阳明山因生产大金，蓝染产业兴盛，如阳明山的平金街，金当地名就因大金而来。老师，怎么有一个味道啊？好，我们来看看你刚刚闻到的味道，就是这缸散发出来的味道。这缸就是我们刚采的大金吗？应该是说染缸。刚刚其实从大金要变成这一缸，我们其实有很多工序。哦，我们目前有几个工序：采蓝、浸蓝、打蓝、取蓝，这4个工序。要萃取出大金中的蓝液可不容易，首先要将大金浸泡桶中，每天翻搅2至3次，观察叶子是否呈现墨绿色，并产生白色泡沫。接下来将腐叶捞去，沉淀过滤杂质，按比例加入石灰水搅拌后，静置1天，让蓝泥沉淀。再漂去上层废液，将下层蓝泥取出，装入细棉布袋里沥干水分。最后加入碱液、营养剂葡萄糖、米酒，每天早晚搅拌，直到染液呈暗绿色，浮出深蓝泡沫，才算大功告成哦。老师，我们现在要开始进行我们的植物蓝染了，对不对？对，没错。第一步要怎么做？你们可以把布浸下去，看看会变成什么变化。好。我们目前呢，植物染在萃取它的色素有2种方式，一种是用热萃取，一种是利用浸泡的方式让它色素出来。因为我们的大金它本身有蓝靛素，那我们是利用浸在水里面让它的色素跑出来的方式，萃取的方式。褪色吗？植物染本身就是会褪色，譬如说常常阳光晒啦，或是常常拿出来用就会褪色。那有什么方法可以让它不褪色？古代的制作方式，他们就是让它多自然。那市面上当然我们会觉得说用盐巴或是用醋去让它固色。那我们的布要染得越深，就是它的染的次数越多越好，但是不是一直浸在缸里面，还要起来让它呼吸新鲜空气，对，叫做氧化。你看这个翻开的地方，这个就绿绿的，黄黄绿，就是它正在氧化。小花，你看我们蹲在这里，像不像古人在洗衣服啊？是啊，我们仿佛好像时空穿越，学习古人运用植物枝、叶或果实，经过萃取、煮染、漂洗，就可呈现缤纷色彩。古人利用大自然生活，真的很有智慧呢。是啊，当然，你看我们的蓝染是不是很美啊？这就是 Magic 大自然。我觉得大自然真的很奇妙哎，像我一开始啊，完全没有想到说绿色的植物也可以染出蓝色。对啊，而且一开始我们不是还想说应该可以把所有植物对混在一起，我就觉得其实绿色植物能够染出蓝色也蛮特别的。而且更让我意外的是，就是不只可以染出蓝色，还有其他的颜色，像是今天早上老师讲的姜黄，还有那个洋葱皮，它们就是染出有点像橘橘的，然后咖啡色的那种颜色，超酷的，我从来没有看过。还有今天也是我第一次看到染缸。哦，还有垂染啊！对对对，垂染超好玩的，超特别，而且拿石头在那边敲人，敲完之后，整个印在旁边就觉得很有成就感。总之啊，我觉得大自然真的有很多让我们意想不到的事情，看起来这样绿绿的一片都没什么，其实里面蕴藏了很多的色彩。对啊，希望大家以后也可以在大自然里面找到更多隐藏的色彩哦。春暖花开，夏枝繁茂，秋风落叶，冬雪皑皑，大自然色彩的秘密在其间流转。让我们一起随大自然的脚步，体会生命的温度，感受四季流转的变化。等待下一次春暖花开的时刻，是哪一株植物会给我们不一样的惊喜呢？Magic 大自然，下次见。